南投县瑞隆瀑布园区景色相当的秀丽，是游客喜欢到访的地方。在整体基础建设完善后，县府为了提高观光的效益，这天在县务会议通过办理委外经营。县长许淑华期望借由委托专业业者来加强行销，让地方观光产业有更好的发展。南投县的瑞隆瀑布园区经过县府积极充实各项基础建设以后，计划委外经营。观光处在县务会议报告说明，许淑华县长表示，为了提高观光效益，因此希望委托专业公司来管理，加强相关的宣传行销，借由他们的相关的行销，还有有比较充足的人力，那么可以把地方管理好，同时也能够带来经济的一个成长。那我们县政府呢，也正式的把这个案子呢，经过今天讨论之后，我们会来寻求优质的厂商，希望透过这些厂商的这个行销呢，还有包括这些的人力的协助，我们可以把地方把这个地方的各种的观光产业都能够做好。另外，在公社品质部分，配合中央政策，县府申请补助改善公部门或政府管理的公厕，第一阶段2000万已经执行完毕。目前中央还有剩余经费，会再持续争取，打造更友善的如厕环境。最重要的还有一些像在我们自己县政府管理的，不管是公园或者是在比较外处的这些的公厕，其实可能比较少去有人去关注。那这些更是我们应该要列为优先来提报的这个公厕，所以我们会请同仁把它盘点出来。如果还有一些的公厕还没有整修的，那么同时呢，我们也希望在整修完之后呢，我们会要求管理的这个主管单位呢，我们来提供这些的卫生用品。而校园的厕所环境，教育处也争取教育部经费进行改善，成效相当好。记者林云欣，脑线采访报道。